就算说呢，小犬台风已经远离，可是带来的后续灾害呢，其实数字都还在往上攀升。您看到强劲的风势，再加上从海边带过来的盐尘，重创中台湾的农作物。那么盐尘附着在叶面上面，经过呢这阳光的曝晒之下，植物本身呢是干枯，没有办法生长，所以导致呢彰化沿海的乡镇水稻啊、叶菜受损是非常严重的。您看看这样的画面，云林的落花生还有玉米，其实也受到这一波的强风影响。经过呢云林县府最新统计，到今天为止，光是台风过境，县内的农损破2.3亿。降水啊，个生个拢无好，这拢无法度通收啊。彰化沿海地区落花生因为盐尘害，叶面干枯，已经难以生长。6分地的花生田，心血全泡汤，让农民欲哭无泪。风内底有盐就对啊。降水啊，迄降水啊啦，咸规枯田拢无效啊呀。迄拢无效，迄后日迄嘛拢袂死，拢无效啊啦。风吹了就变安尼，规拢打去。对。另外这一区叶菜菜苗才刚种下不到10天，也因为盐尘影响枯死，几乎全军覆没。看来我唔知要哪讲啊。这睇一条偌济，15万来啊。只沿海这农作物吼，袂堪要当这咸水的物件，拢差不多拢死形啊。小犬台风过境，不仅带来盐尘害，重创彰化沿海乡镇农作物，就连云林农民也受害。规个拢嘛臭打无看，这拢死了，这拢无效了。受小犬台风强风肆虐影响，云林苦瓜园整区叶片卷曲枯黄，还有玉米叶片干枯，落花生也倒整片，让农民相当无奈。焚风的关系导致一些叶面受损枯黄，甚至或是开花的过程中，它可能都造成它无法开花而枯黄。最严重应该是属花生，大概3000多公顷，还有硬质玉米，因为主要种植在海线，大概1000多公顷。而目前总损失在云林县大概有2.3亿。强风重创中台湾作物，农损破1亿元，农民也盼政府补助帮忙重振生计。解放中陈林义峰云林彰化报道。